哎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小欧频道。今天特别激动，来给大家带来 SDCC 圣地亚哥动漫展2021指环王的特别版，来自于 Diamond Select Toys DST，这是弗罗多和咕噜的一个套装，我们一起大概看一看吧。刚才我们把这个纸盒摘开了啊，可以看到它这个里面设计的包装是非常漂亮的，带了这么样一个亚克力的一个套子。可以看到它这个正面的设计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记忆啊？这个就是 Frodo 和他叔叔 Bilbo Baggins 一起书写的这样他们的一本日记。然后呢，上面有他的这个徽章，然后包括他们家自己的这个 Bilbo Baggins 的这个签名。然后可以看到它这个是一个书的这么样的一个设计啊，可以看到它这有这个束带，然后背面是它的这个 One Ring 的，就是这个指环王的这个指环的这个4句话。我们可以看到这儿啊，这个东西呢叫做 PX Preview Exclusive San Diego 2021 Limited to 4000。就我还特别查了一下，什么是 Preview？Previews 是漫画书店的一个经销商吧，然后基本上漫画书店都得从他这儿进各种各样的漫画书，各种各样的周边。他的这个 Exclusive， 那我们就可以理解成漫画书店的一种 Exclusive。所以以后大家看到 PX 就知道 ，OK， 这是漫画书店的一个特别版，然后还写了一个限定到4000个。好，然后其他的也就没有什么了，把这个亚克力的拿掉。这块有一个标签啊 ，Lord of Rings， 这个就是它的标题。然后 Journey to Mordor， 这个的意思呢就是去摩多的旅行啊，有点像这个 Journey to the West 啊，叫西游记，它没有明确的一个编号，可以看出 DST 这次给包装下足了功夫啊，觉得还是值得肯定的。然后把这个包装打开呢，人偶我已经拿出来了，可以看到两个背景板，左边是两个人偶，右边是它的配件。左边的这个就是索伦之眼的塔 Barad-dûr， 右边呢就是 Mount Doom 烈焰山的背景板。整体的这个包装设计，我个人给分，如果100分的话，我给99啊。好，我相信大家已经迫不及待的要看到这个人偶本身了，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看。我们先看这个 Frodo 本身。Frodo 其实你可以说他偷工减料也好，或者说他偷懒也好，但是这个透明的 Frodo 确实是给人一种特别不一样的体验。我基本上没有收过这种透明的人偶，这是第一次在我的收藏里面有这么一个纯透明的这样一种人偶存在，并且这是 Frodo 戴上戒指之后的隐身状态。那么最让我诟病一点就是他全身上下找不到这枚戒指。在当初的官图设计的时候，这个上了色的 Frodo 呢，这个戒指是应该挂在胸口的，但是这一款呢，它的胸口没有挂戒指，这是必然的。但是它的手指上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也没有任何的戒指。这个手上也没有任何的戒指，所以说我不知道他为什么是透明的啊？如果他身上没有任何的戒指，他没有戴戒指，他为什么是透明的啊？不知道。他全身的这个细节，我们可以看到 Frodo 他全身的这个细节做的都非常的好啊，就是这个翻模的这个状态水平，我认为 DST 这次做到了一个非常好的一种状态。可以看到 Frodo 的这个头发的这个雕刻，包括他面部的雕刻，虽说没有任何的涂装，但是我们也可以期待一下他涂装后的这种样子，非常的漂亮。他整个的这个造型应该是他第一部刚出家门的时候，身上还有这个佛罗老爷的这个老爷袍。到第3部的时候，他这老爷袍已经不知道去哪去了，包括他脚掌的这个毛发这一款都有做出来，并且这把刺钉剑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刺钉剑外壳的这个纹理和细节啊都做了出来。然后如果你把剑取出来，剑是可以取出来的啊，剑是可以取出来，然后你把剑取出来，确实给你一种哇哦的感觉啊，尤其是这种透明的这种状态，在高光的情况下，可以达到一种非常漂亮、一种像水晶一样的这种效果啊。作为一个玩具来说，我觉得极致咱们不用这个词啊，但是真的已经做得非常非常漂亮了，并且这把剑还是可以给 Frodo 佩戴上的，稍稍的用一点力，哎，可以把它给 Frodo 的手型装配上去，所以 Frodo 有这么一个拿着剑的手势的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可动，头部的可动非常一般。Diamond Select 这次出的，包括之前的2个这个 Legolas 和这个 Gimli 的，整个的可动都不是特别的好，但是它的造型还原我认为还可以吧。手臂、手肘、单关节非常不好的单关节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透明的，就是把它整个关节里面都暴露出来了，还是能让人感觉到一些不一样的，非常有意思。然后上半身这个可动我就不使劲掰它了啊，然后腿部，然后大腿的这个平转，小腿也有一个单关节啊，这有一个单关节，脚部有一个平转，有一个单关节。这个关节的活动非常的顺滑，不像有一些这个孩之宝的玩具关节有一些生涩，包括 NECA 的玩具都有一些生涩。DST 整个用的这个素体和这个关节的这个紧实度，包括它的这个玩起来的手感非常的好。这款 Frodo 我是非常喜欢。好，这个 Frodo 就把它放到一边。
好，我们来看最主要的这个角色 Gollum 啊 ，Gollum 可以看到他的脸，这个脸我个人认为涂的非常好，作为一个小比例的一款人偶啊，涂装能够涂到这个程度，非常喜欢。非常喜欢他的眼睛，虽说没有上这个光泽期吧，但是已经基本上还原他这个相貌。但是他的这个雕刻啊，把他的表情还原到非常好的一个状态。可能有一点诟病，就是他的这个牙像老太太掉的牙啊。然后比较可惜的是，他的头顶没有还原这个他的头发。很多玩具，包括 NECA 早期的1:4啊，包括 Sideshow 的 TF 啊，不管雕像还是玩具，都会还原他头顶上这个头发。从他的体型可以看到，他这个后背的这种佝偻啊、畸形啊，完美的还原。他后背的脊柱、身上的肌肉质感，然后包括这种遭受的各种各样的严刑拷打，我们都可以看出来，还原的非常不错。然后身上呢有一种脏脏的一种质感，到它的这个所谓的裙甲啊，就是我们的这个裤衩啊，我们掀开底下什么都没有啊。手部其实可以看到它手指中间还有一点血渍啊，我认为也是非常精细的。然后它的这个脖颈处这个雕刻，看到它的腿、它的膝盖过度的这种棕色涂装在它的腿上，说明它一直在爬行，对吧？整个这一款玩具，我觉得从头到脚不马虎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可动啊，头部的可动，我认为稍稍的欠一点，头往下可以到这儿，头往上可以到这儿，手臂、手肘、手腕。然后最大的诟病，我个人认为就是它的这个腰腹的这个部分，按理说应该是可以往前拉很多的，但是只能拉到这么多，往后呢也只能仰这么一点点，所以这个可动的这个幅度是非常小的啊。这个其实给它的摆造型带来了一定的困难，都做不到特别夸张的这种状态。可以看到它的腿横劈可以劈这么多，然后膝盖、脚。有一个 pivot 啊，就是接地性。我认为它的这个整体的这个可动还是令人满意的吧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呢，还随之附属的呢，还有一堆配件，比如说这一颗可以替换的头，可以看到它这个头是一个疑神疑鬼的这种造型，它这个模具非常的精细，耳廓里面的细节做出来的也非常好。然后还有它的吃的一条鱼。我们都知道咕噜爱吃鱼，对吧？其实应该做一个它吃了一半的，或者说已经咬烂的一条鱼。然后最重要的一个道具就是拿戒指的这枚手，可以看到这个戒指的分色一点都不含糊啊，有金色的分色在上面。Frodo 身上为什么没有戒指啊？在他的手里被抢走了。还有一个这个握鱼的这个手完全没有问题，可以把鱼完整的握住。好，我们最后看到它的这个咕噜的这艘船，这艘船呢，其实在电影当中戏份非常的少，而且是出现在 The Hobbit 这个 Unexpected Journey 霍比特人第一部当中一个道具。然后呢，道具组当然是做了这个1:1的这个还原的这艘船吧。然后在小说里面呢，他也是只是这个托尔金只是提了一句说咕噜有一艘船啊，然后这艘船他经常划着这艘船在水面上安静的划来划去，然后捕鱼啥的。然后道具组也是费了很大的心血来设计这艘船，但是只可惜在正片当中没有出现多久。可以看到这个玩具呢，我觉得也算是完美的还原了这个船的这个设计，哥布林的这些骨头或者这些兽人士兵的这些骨头，把它绑在了这个船上，做了一个支撑面，然后用了一些绳索，用了一些哥布林的皮啊支撑了这个船。然后翻到背面呢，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绳索啊这些细节。它是怎么具体绑的这个船？玩具能够附属出来，我觉得也是不错的。而且这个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东西，就是你可以作为这个配件的收纳装备，对吧？比如你不想玩了，或者想把它换个地儿，所有东西都拿着，一拿就走啊，非常的方便。好，我回屋拿出了这个 Gimli 和这个 Legolas 啊，看到它摆在一起，4个人魔界小队啊，快组成了，哈哈哈。虽说离这个最终的这个索伦 Build a Figure 还差的有一点距离，但是慢慢的雏形已经出现了。现在 Diamond Select DSC 已经出了4款指环王的人偶了，那么对下面的产品拭目以待。我个人认为，如果这一款 Frodo 和这个 Gollum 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一定是必收的，尤其是这个 Gollum。好吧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